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实现圆满生生如无力藏本来护主龙群法七情如如光尊常护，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今天继续宣讲全是第二大佛陀吉祥护主龙树究竟义序的入中论。入中论呢分了4个科判，宣讲灵义、义理、论义和默义。现在宣讲的是这个论义。论义呢，如是有造论的分支、所造论体和造论的究竟3个科判。现在讲的是第2个科判，所造论体。这个呢也分了暂时地和究竟地。现在讲的是暂时地，暂时地呢分别说实地。说诸地的功德2个方面。现在讲的是第一个科判当中呢，如是又是这个安立了集体地等5地、现前地和远行地等4地，分了3个内容。如今呢就在宣讲本论的精华品，在宣讲现前地。现前地呢是讲真实和结为本品。如今呢在讲真实。真实呢分了3个科判，例如说能尽地的体相，广说所尽空性和说此地功德而结为。如今呢在讲第2个广说所尽空性，这个呢分了2个问题。首先呢是宣讲空性的深义，第二是真实宣说具深义的空性。现在在讲真实宣说。真实宣说当中呢分了3个科判，如何传相、为谁传气和所讲之法。现在在讲所讲之法。所讲之法当中呢又分了2个问题，一律觉着空性和空性的分类。如今呢在讲这个一律觉着空性，这个呢分了2个问题，一律觉着法物，一律觉着人我。现在呢在讲第一个科判呢也有分了3个问题，一律破自性身，是故一律成立为一缘起生义，认定如是一律观察之果。现在还在讲第一个一律破自性身呢也分了2个问题。首先呢是宣讲二谛中破思边身，第二是如是破者访难。现在在讲第一个呢分了3个科判。首先呢是第46说无思边身，第二是于彼一律广说，第三是这个如是成立一股结尾。那么3个科判当中呢，其中的前2个科判已经讲完了，也就是说是对于略破思边身、广破思边身。那么这2个问题呢都已经讲完了。今天要讲第3个科判，就是成立一股结尾。那么如是成立一股结尾的意思，就是说对于前面呢广破思边身的这个意义做个总结，凸显出这个中观自宗的观点。宋字当中讲到由无自他共无因，故说诸法离自性。那么由无自他共无因，故说诸法离自性呢，实际上呢这个也是一种这个可以说是3项。首先呢诸法呢就故说诸法离自性呢，就是说诸法离自性可以说是有立中。那么它的这样一种这个根据是什么呢？就是由无自他共无因，也就是说一切诸法远离自性，因为没有自身他生共生无因生的缘故，所以说就安立一切万法离自性的。那为什么可以通过这样一种方式的安立诸法离自性呢？因为就是说如果一切万法有自性的话，它的生因那么它产生一些诸法的因的话，不外乎就是自身他生共生和无因生这4种。但是呢前面呢已经通过广大的这个教理对于所谓的四边身已经做了详尽的观察。一切万法不可能有自身他生共生无因生，所以说如果一切万法的这个生因它已经就是说一切万法自性的生因不存在的话，那么通过这样一种四边身实有的这样一种四边身的生因呢，实际上呢就是说也是这个无自性的。通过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呢，就了知到它的这样一种这个本体确实是这个没有自性就是说是这个通过破因的方式来安立诸法的这个缘起空性。那么以前我一次是在讲中观中的这种诸因的时候呢，也是讲到了金刚解因它是破四边身。破四边身呢主要是一切万法的生因。如果一切万法存在的话，它的这个升起的因应该有自性，有自性就是只有这4种。除了4种之外呢，没有其他的这样安立的方法的缘故呢，所以说呢也没有办法真实的安立一切万法的这个它的这个果法的。这个是通过破因的方式来破一切万法。那么就是说在注释当中也提到了这个在我们这儿没有观察到的，比如说大自在天为因。大自在天为因呢，在学习这个当中的时候呢，我们就知道在学习这个破自身的时候呢，主要是以数论外道为例。破他身的时候呢，也有这个永固经部，然后讲到了就是说唯识和秩序派。那么突破共生的时候主要是裸体外道，破无因生的时候是顺势外道。那么就是说大自在天呢，实际上呢虽然没有观察，但是呢它如果说是有自性的话，绝对没办法离开或者是自身或者他身或者共生当中，肯定是这样的，要么就是自身，要么就是他身。
那所以说呢，如果说是这个真实观察的时候呢，这个大自在天呢也没有办法安立成一种所谓的有自性的声音。所以说我们就知道力破了一切万法，故说诸法离自性。一切万法就是离自性的，离自性呢就我们平时认为的一些实有的观点，有无常断一义啊，所有的问题在中观中理论观察之下的全部都是就是说是打破这些细论之后呢，显现了诸法的本来的状态。一切万法本来的状态就是无有自性的，所以现在呢，学习中观中的这些这些学生呢，必须要了知一切万法呢，就是本体空性离开一些细论的这样自性。所以这个呢，就是对于前面的一种破四边生意的一种归纳一个总结。这个已经算是抉择完了。那么抉择完之后呢，下面要进入第二个大的科判呢。那么前面呢就说是这个二谛中破四边生的这个科判已经讲完了，下面要讲第二个科判，如是破则访难。那么就是说我们对于自性中遮破了之后呢，对方他要发出一些访难，就是他有一些疑惑，那么他继续呢对中观中就是说进行这个问难。那么中观中呢，必须要合理的回答，或者说打破对方的观点。一方面呢，就是说是要光对对方来讲呢，要安立这样一种无自性；一方面对我们来讲的话，我们相对当中也许还有这些粗粗细细的这样一种怀疑，所以说呢，也是有必要通过这样一种方式破四访难的方式呢，进一步的进行安立。那么这个破四访难呢，或者说是这个就是破则访难呢，也分了两个问题就是说次第的抉择。第一个呢是破自性诸见之难。第二个方面呢是破如果没有现机，明年中也不合理之难。那么就是两个问题当中，第一个问题呢，主要是这个自性诸见，就是说对方呢还是认为见到的缘故呢，能够见到万法的缘故呢，就说明这些万法是有自性的。那么中观中要破掉这样所谓的自性的诸难对于自性方面提出来的问难。那么第二个问题呢，主要就是讲对方认为有一个现机，应该有现机才应该有万法的显现。实际上就是说圣义当中存在万法的缘故呢，才可以在明年中显现。那么中观中就是说呢，二谛无自性，二谛当中都是没有自性的。所以说呢，对方就是说如果没有现机的话，明年当中显现的世俗法也不合理。他就说二谛要有的话，二谛都有。那么中观中说二谛要不存在的话，应该不显现，他就认为有这样的过失。下面我们要次第的进行观察，次第的进行遮破。首先呢是要讲的是第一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当中呢就破自性诸见之难。这个呢要分两个问题进行观察和抉择。那么就是说是在这个观察的时候呢，也是通过这样一种殊胜的理证呢，就说是这个一切万法无自性中的这样一种殊胜的理证对于这样观点的进一步进行分析。那么这个呢分了两个问题。首先呢是讲到了一切这个就是说是自性不见之因是什么。第二个呢就抉择这样一种因也是无自性的。那么这个自性不见的因，这个自性到底是怎么样讲呢？有的时候我们讲这个自性呢，就是讲实有的意思，诸法的本体，实有的本体。这个方面主要是从分别执着。那么此处的自性呢，就是讲一切万法的本体，一切万法的实相。那么为什么众生不见实相，反而见到这些万法？原因是什么？它的因是什么？我们要认出我们要认定，就是说是不见自性的因。第二个呢，就是觉得这个因也是不自性的。这个因也是不自性，就一切万法的实相我们见不到，这个有一种原因。那么就是说障碍显现万法实相的这种因也是空性的，也是无自性的。就是因为这样一种因无自性的缘故呢，所以说我们才可以通过修持中观方式呢，把这种因予以遣除。如果这个因是有自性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遣除了。所以实际上也是在讲究万法，实际上也是无有自性的。首先呢是讲第一个问题就是说是这个不见自性的因，我们要进行认定。那么这个呢也分了两个科判。首先呢是讲到了这个以合因不见自性，第二个呢就是讲到了以欲成立彼之。那么首先呢讲第一个问题以合因不见这个自性呢，宋词当中讲到事有后知同酬云，故诸尽性颠倒现。那么实际上我们在讲到这样一种回答的时候呢，还是必须要提到对方的问题。那为什么对方会提出这样一种问题，或者对方的访难到底是怎么样的对方就是这样想的，或者是这样说的。如果按照你中观中的讲法，一切万法都是无自性的话，那么我们现在所见到的这些又是什么呢？听到的这些东西又是什么呢？所以如果是无自性的话，应该不可见不可闻才对。那么中观中呢是从他的圣义谛的角度，从究竟实相的角度回答的时候呢，就是说真正的一切万法所见到的青黄赤白等等，
所有的法实际上的自性是不可见的，它的自性不可见。那么从这个方面进行回答了。那么对方就是说，如果不可见的话，那你必须要解释现在我们见到的这些种种的现象到底是什么一切的现象到底是什么？那么实际上就是说是这个从实相的角度来讲的话，一切都是这个不可见的。但是呢，对方就是说，既然我们现在已经见到了，那么就必须要讲这个所见到的法到底是怎么样一种自性。中观宗就回答说呢，实际上所见到这些法呢，都是通过无明愚痴而妄现的，就是通过无明愚痴而妄现的。所以说呢，这样一种这个就是说是这个略的问答了之之后呢，我们就回到宋词当中把这个问题解释很清楚了。就是说实际上呢，如果说是这个一切万法的自性来讲的时候呢，根本没有任何可现见的这个本体。就是说这些能见呢、所见呢，或者通过无明愚痴，通过这个不清净的业所见到的山河大地就实际上来讲根本都不存在完全都是不存在的。那么实际上如果有了无明愚痴呢，就会见到这些法通过无明愚痴的颠倒现。如果说是已经彻底的消尽了无明的话，这一切的法都不可能再显现的。所以说呢，事有后痴同遮云。之所以我们说对方提问的是我们能见到这些山河大地如何解释，或者我们的这些肉身，我们这些就是说是这个起心动念如何解释呢？讲中观众回答的时候就是说呢，是因为这个世间呢有很深厚的愚痴，有很深厚的愚痴的缘故呢，根本见不到这样一种诸法的自性。同愁云，那么这个同愁云就是个比喻这个愁云和什么是一组比喻呢？这个愁云就和这样一种清净的虚空是一组比喻。那么平时我们见不到清净的虚空，或者见不到这样一种这个明亮太阳的原因，就是因为有愁云呢，有很深就是说是这个非常厚的这样的云呢，把这个虚空遮挡住了，所以说见不到。那么就是说呢，使我们见不到清净虚空的这样因就是愁云。那么同样的道理呢，一切万法都是犹如虚空一样，自性呢都是这个完全清净的完全都是一种清净的本体。那么为什么我们见不到这个清净的本体，反而见到这些种种的这个世间万法呢？就是有深厚的愚痴的缘故。众生有深厚的愚痴，这种深厚的愚痴就相当于乌云把这样一种清净的虚空遮障住了。所以说叫事有后痴同愁云，故诸尽性颠倒现。那么有了这样一种深厚的愚痴诸尽性颠倒现，本来一切诸尽的这样的本性呢，它是这个离系的清净的光明的一个本体。但是呢，因为我们有了无明愚痴的缘故呢，通过我们无明愚痴的这样一种这个目光看诸法的时候，就只能显现这样一种这个就是说是有无是非等等的这样一种颠倒的所现。我们就会错误的认知一些万法都是这样一种颠倒所现的。实际上就实际情况来讲，或者从最圆满的角度来讲呢，一切都是这个如来藏的自性全部都是本来清净的。但是呢，众生因为无明愚痴的缘故显现了山河大地，那么就说这个山河大地显现的时候呢，它的本性来讲还是一种无自性的。所以说我们在修行的时候呢，首先不是着急怎么样把这样一种这个不清净的法怎么样把它转移掉或怎么样让它不显现这方面是第二步了，或者就是后面的境界。前面我们讲了，这个无明愚痴彻底消尽的时候呢，这些法才不现。那么第一步我们要做的是什么？第一步我们就要认知这一切万法的这样一种自性空的部分。首先我们要证悟它的自性空，就是说不管这些法是怎么显现的，实际上呢，这样一种这个显现的法呢，它的这个自性呢都是这个空性。我们证悟了这个空性之后呢，这种证悟空性的智慧，它就对于相续当中不清净习气的这样一种法就可以有一种对治了，有一种种子，一种对治性。当我们的空性把这个不清净的这个种子对治掉之后呢，在这个不清净的法才真正的可以隐没真的不现。然后呢，就是说本性当中本具的这些光明无量功一切的这样一种这个佛智慧清净的这个显现，才可以真正圆满的显现出来。我现在我们学的时候呢，主要是就是说认知一切万法的实相无自性角度就无自性的角度，现在要通过中观的理论来进行学习进行修持，打破一切的实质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呢，这个就讲到了这个到底是什么因呢？什么因导致不见自相？实际上就是后痴，很深厚的愚痴，也就是说无明愚痴无明愚痴障蔽了我们。所以现在呢，一切众生呢没有证悟空性的这个众生都是就是说是生活在无明愚痴当中。我们起心动念呢，基本上都是无明愚痴在带动，都是这样带动。所以说呢，有了这样一种无明愚痴，有这个浓雾，有这样一种厚云的时候呢，我们就根本见不到自性了。现在我们要做的就是认知，现在我们所见的都是错误的，然后通过这个空性的修法
把这样一种无名愚痴的这样一种这个后云呢愁云呢就是把它就是说是消除掉见到万法的自信。那么为了就是说是让我们清楚的了知这一点呢，下面通过比喻的说明，这就第二个科判呢。那么第二个科判呢，就是说是这个笔者以喻成立，或者以喻成立笔者。那么在宋词当中讲到呢，如由义利道子法，二月确灵封阴等，如是无智由吃过，以种种会观有为。那么这个就是通过这个寓意合说的方式呢，让我们进一步的了知就好像呢，在这个事件当中，如果有了眼病这个义利呢，就是如果通过玄义力他如果眼睛生病之后呢，通过玄义力的缘故呢，道子发他就颠倒的执着毛发、二月、确灵、封阴等之呢，还有很多其他的这样一种这个金星等等很多法。就是说是这样一种这个，如果人有眼病的时候，在清净的虚空当中呢，他会看到很多很多的毛发乱坠这样一种形象会看得到的。这个方面完全是通过眼病。还有二月呢二月就是说是本来天空当中有一个月亮，但是他的这个眼根出问题的时候呢，他就会看到两个月亮他就会显现两个月亮。实际上这个两个月亮呢就是说显现了，对他来讲也是一种因病而导致的，这个不符合实际情况。还有确灵呢，也就是说所见的一种自信，就像孔雀的这样一种孔雀灵一样，就会见到这样一种圆圈里面的这样一种种种法。所以说像这样的话，确灵呢也会见到。风音呢，就是说这样蜜蜂苍蝇像这样一种这个虚空当中到处乱飞的这个情况会出现。那么实际上到底有没有这样的呢？那么对于这个有眼病者来讲呢，确确实实看到了。但是呢，针对实际情况来讲呢，根本没有根本都是不存在，棉地当中不存在这样一种就是说毛发、二月、确灵、风音，所有这样一种这个法根本都是见不到的。所以说我们分析这个案例的时候，分析这样比喻的时候呢，什么样的一种法导致了他去见到这些本来不存在的东西呢？就是这个义就是这个义力通过这样一种这个玄义力通过这样的眼病导致了见到了一种错乱的显现，就是这样的原因。那么下面呢，就是讲它的意义呢，如是无智由吃过，以种种会观有为。同样的道理呢，众生呢通过因为这个没有智慧的缘故因为就是缺少智慧的缘故，那么就是如果智慧缺乏，那就肯定就是说明他的这个相对当中愚痴比较深厚愚痴比较深厚的。所以说就是因为愚痴无明愚痴的过患的缘故呢，众生以种种的邪慧去观察有为法，错误的就认为这些有为法呢是这个实实在在存在的，或者就是说在这个实实在在存在的基础上呢，又会进一步的认为这个实实在在的法如果一旦隐没之后呢，就彻底不现了。所以说在这个常见和断见呢，就在这个基础上显现出来了，或者意义或者有无很多很多的这样一种这个就是说协会呢都是这样的。原因是什么呢？原因就是说是通过无明愚痴，通过这样一种种种会，这个种种会并不是就平时所讲清净智慧，这个种种会就是说种种协会，种种的协分别或者种种的分别念，自以为是的去观察有为法。因为这个有为法呢，在这个就是说是这个众生面前会显现，那么在一些有学道的圣者出定位的时候也会显现。这种呢，可以说暂时来说是一种客观的一种存在。那么对于这种客观的有为法的存在呢，那么就是很多人想要去解释它到底是怎么样的。所以说呢，这个凡夫人就通过种种的这样一种协会呢去观察，然后做出一种解释。这种法是怎么样生成的？它是这个有自性的、无自性的。像这样的话，就是讲了很多很多。但实际上呢，就是说是通过这样一种种种会观有为得出来的答案，或就是说他自己为是的这样一种见解，到底是不是正确的呢？实际上呢，就是完全都是一种争议，不符合于这样一种实际情况完全不符合实际情况。所以说呢，就是说是如果众生不了知这个一切万法的清净的本体的话，就是会因为完全就会因为这样的无明愚痴来就是说是自以为是的观察，得到了很多很多的这样一种见。当然我们就是说得到很多见，不确定就不能完全肯定这个就是外道见。但外道也会通过种种协会的观察有为法，但实际上除了外道之外呢，还有很多世间人，包括我们在内，也有我们自己的人生观有这个世界观，或者还有一些一系列这样一种种种的见解。但如果是通过无明愚痴而引发的，没有随顺于圣义地，没有随顺于清净的佛法的智慧的观察的时候呢，这些所得到的种种所谓的这种知见，都可以一概肯定是错误的，都是错误。所以说这个方面就讲到了这个因它就是完全是通过无明愚痴见到了万法，
通过无名愚痴见到的这些这个法也好，或者通过无名愚痴来来认定这些法是有是非也好，实际上都是就是不正确的。那么这个以上就讲了第一个科判了。那么下面要讲的是第二个科判。那么第二个科判呢，名因亦无自性。那么名因无自性，这个因是什么？前面讲这个无名实际上这个无名呢也是无自性的。那么对于这个无自性的这个无名，如果我们通达了消除了这个无自性的无名的话，就可以获得解脱可以获得解脱。当然了，对于这个无名的消除呢，大概来讲分了两个层次。第一个层次呢，比如说就像这些小乘行者，小乘行者呢，他能够观察五蕴之后呢，得到一个无我见。那么通过得到无我见呢，他就可以证悟无我从三界轮回当中得到出离。那么就整个无明来讲，它是怎么样的呢？就整个无明来讲，它是打破了无明的一部分。就是说无明所设的人我和法我当中呢，它把人我的执着打破了。法我呢，就是实际上从整体来讲还没有真正的去观察，没有真正的断除，所以说它在无明当中呢是断除一部分的。那么这个也是佛陀一种方便针对一些这个就是说初学或者小乘根性的人呢，没办法广大的去理解大波这空性的缘故呢就是让他观察五蕴无我。那么观察五蕴无我，那么就说是这个，因为我就是一切万法的这样一种这个一切痛苦的根源嘛，无明愚痴或者我执那就是无明根源。所以说他如果能够把人我打破的话，就可以从三界轮回当中获得解脱。那么第二种情况呢，就是针对大乘菩萨，那对于这样佛种性的人来讲，那么就是让这些菩萨修学二无我，不单单是要觉着人我，而且要觉着法我。那么这个法物就是对于一切万法的实质必须要打破。像这样实际上菩萨他所真正的证悟的无我，或他所灭除的无明愚痴它是更全面的。那么小乘是一部分，大乘是更全面的。所以说二者之间证悟的智慧呢，实际上从这个角度来讲，也可以分出一个胜利是可以分出一个胜利来的。所以下面呢，我们就知道必须如果我们要获得解脱的话，必须要证悟这样一种这个无自性，必须要打破这样无明愚痴。宋子当中讲到说，痴起业，无痴灭为始，无智者了达，慧日破除诸明暗，智者达空即解脱。那么这个宋子当中呢，实际上有两层意思第一句第二句呢，它是一层意思，第四句呢是一层意思。首先呢，说痴起业无痴灭，那么这个是谁说的呢？这个佛说的。佛陀宣讲呢，由痴起业由痴起业，由痴起业，实际上这个就是一种流转的缘起。一切众生为什么会流转实际上这个就是12因缘12缘起。这个痴就是无明，这个业呢就是行这个业就是行。就平时我们所讲到的无明缘行，也就是说通过无明为缘而生起业，而生起行。所以在这个宗旨当中，就是说由痴起业通过这个无明愚痴呢，就会造流转轮回的业。所以说我们就是说，如今的一切轮回的显现，不管是善趣也好，还是恶趣也好，这一切的这样一种这个显现是来自于什么呢？直接的来源就是业直接的来源就是业。那么通过业而造一切的有情界和器世界。那么这个业来自于什么呢？实际上这个业就来自于无明愚痴。有了无明愚痴，它就会起业，有了业之后呢，就会有心有识等等12缘起，后面的这个法呢就依次会呈现。所以说我们就是说，这个就是所讲到的这个流转的次第。无痴灭呢，就是佛陀后面又讲到了还灭的缘起讲了还灭的次第。那么就是说，众生是通过无明而有行的，那么又怎么样从轮回当中获得解脱呢？无明灭故就是说行灭，就是说如果我们要这个灭除这样一种就是说有情界和器世界，或者说三界轮回我要灭除的话，必须要直接断掉导致这个。就是说是导致显现这些气行万法的这个直接的因就是行，就是这个业。那么如果要把业灭掉的话呢，必须要熄灭这个无明，要把这个愚痴熄灭了。那么如果没有愚痴的话，那么就不会有业。即便是很多就是说相续当中很多阿罗汉相续当中还有一些业，但是就是因为他的这个无明已灭了的缘故呢，所以说后面他相续当中的业呢就会逐渐的枯死。那所以说在很多地方讲这个无明讲这个无明和业的时候，或者就是说讲这些这个就烦恼和业的关系的时候呢，那么这个业呢就犹如种子一样，这个无明呢就像水一样，或者烦恼就像水一样。那么这个种子要发芽，那必须要无明的水、烦恼的水去润湿它
要去浸润它，它才可以发芽。那么如果说是这个无名的水干了之后呢，这个叶它直接就干死了，没办法真正的发芽。所以说像这样讲的时候呢，不管怎么样，那么这个阿罗汉第二世绝对不会再投生轮回的原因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说痴起也无痴灭如果没有愚痴呢，这样一种业呢也就会这个灭掉了。这个是佛讲的佛陀是在这个经典当中是直接讲到这个问题。那么讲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呢，唯死无智者了达。那么讲的这些话呢，实际上是单单是使这些对于空性还没有真正了悟的初学者，就是没有智慧的人了知这个轮回的流转缘起和涅槃的还灭缘起。那么唯死无智者了达，实际上呢，就是说在诸多注释当中在解释这句话的时候，为什么叫做唯死无智者了达呢？因为说痴起灭无痴灭这个方面呢，就是针对一般的二乘对于小乘或者圆觉来讲的话，就可以通过修持这个就是人我空性就可以，就是说虽然没有证悟就是说圆满的法空但是通过就是说寂灭的人我执等缘故，就可以寂灭三有轮回的业，而从三有轮回当中获得解脱。或者有些解释呢就是这样讲的那么就是说是说痴起也无痴灭当中，这个当中实际上是体现了一种取舍。体现了什么取舍呢？取智慧舍无明。取智慧舍无明一般来讲我们在大乘中观当中也有这样讲法有这样讲法，但是这个是一种方便而已一种方便。但是在二乘当中小乘当中或者对于这些没有深广智慧的人来讲的话，他就认为真是一个取舍处，有一个真实的这个所舍这个就是无明必须要舍弃的这个真是有，必须要取一个智慧他必须要因为取智慧来打破这样一种，或者就是说遣除这样的无明愚痴。所以就这个角度来讲的话，它还是一种不是最了义的它有取有舍。有取有舍的缘故呢，对于这个智慧不深广的这些初学者来讲非常适合，很适合。他就了知了是一切的业呢是通过无明而起的。那么如果无明灭了之后呢，业就灭，实际上就可以从轮回当中获得解脱。实际上就是相当于找到了一条修行的正道。到底怎么样去修行，打破无明愚痴，修持五蕴无我，像这样就可以了。那么这个就是唯死无智的了达了。那么后面这两句呢，就是讲慧日破除诸明暗，智者达空即解脱。同样的一句话，说痴起业无痴灭。那么同样是说痴起业无痴灭，在智者来讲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具有大乘的这些根性的具有大乘根性的，或者就他的这个智慧很深广的这个智者来讲的话，他就会从这句话当中了达空性。为什么呢？因为说痴起业无痴灭的缘故，也就是从业的角度来讲，这个业呢是缘起法，它是从无明而起的。那么如果没有无明，业就灭了。所以说呢，这个智者观察这两个问题就是说是这个业由无明而起，无明灭故业灭。所以说他就得到一种正见，得到什么正见呢？这个业是无自性的这个业是无自性。为什么是无自性呢？因为它是无自在的缘故，有了无明就会有业，没有无明就不会有业。他就在这个句当中呢，完全就能够了达一切万法的本性空一切万法的本性空就了知了。然后如果了知了本性空，这个是什么呢？了知万法的本性空，这个就是智慧这个就是智慧。那么这个就恰恰就和这个无明愚痴当中的无明愚痴，它就是个正对治。那么也就是说，从大乘的角度来看的时候呢，为什么众生会有这样一种这个业呢？或者为什么会有这样一种无明愚痴呢？就是对一切万法本性不了知。那么一切万法的本性到底是怎么样的？一切万法的本性是无自性的，无自性。所以说你如果说不了达无自性，这个叫做无明。有了无明就会有业。那么菩萨呢是通过无明就是说痴起业无痴灭，通过这个业呢，它是一种无自性的法，了知了无自性。他就知道一切万法的本性是无自性的，这种无自性的空性就是智慧，就是无明愚痴的正对治，就是他正对治。所以说立根者他也是通过这个缘起通过这个缘起了达的性空，通过缘起要了达的性空。那么前面呢就是二乘的无智者呢，他是通过这样一种说知起无痴灭了知的解脱的方法。这个也是不正确的，但是它就是针对大乘的这些空性的智慧来讲的话，不是很圆满。那么后面呢，就是智者达空就是说是通过了知的时候呢，就是升起了这个智慧的太阳慧日呢，就是说它了知了一切万法的这个无自性空
然后呢就相当于在天空当中升起了一个烈日一样，红太阳一样。所以说菩萨的智慧有了烈日，烈日升起来之后呢，一切的明暗呢，一切的黑暗在同时当下就会遣除。所以说智者他通过这样一种无明通过这样一种这个缘起性空，了达了性空之后呢，智者达空即解脱，他就了知到一切万法本来就是解脱的。从正见上面他就是从正见方面就是已经处在很高的位置上了，他就知道一切万法本来就是解脱，没有一个实实在在的束缚。在这个正见上再进一步的修持空性的话，就很快就可以从整个的实质当中获得解脱。所以这个方面就是一种智者他了达空性的方式，所以说我们再回到科判呢，对照科判来看的时候呢，就是说因亦无自性。实际上这个因呢，就是讲无名于此，这种无名于此也是无自性的。大乘行者就是要了知这个无名于此本来无自性。所以说如果你能够了知本来无自性的这个无名于此的话，就相当于是有了正见了。那么如果我们还没有了知无名于此的本性是无自性的话，认为就是说还有实实在在的无名于此的话，这个还没有真正的升起这个空性的智慧，没有升起空性的智慧。所以说我们就必须要了知，通过学习中观呢，了知一切万法的因呢是无自性的。所以说一切无明如果是无自性的话，那么通过无明而产生的种种业就轮回所有的痛苦烦恼所有的也是无自性的。所以说菩萨他了知的一切的这样一种无明业还有有情世界趣世界，了知这个的时候呢，一方面呢他不会产生很强烈的烦恼，或就是说了知这个时候呢，对众生升起这样一种大悲心，不间断的投身轮回当中利益有情，他了知的万法无自性，了知的众生在无自性当中升起实质，非常的可怜，所以说他就可以入轮回去利益有情。这方面就是讲到了这个自性诸见呢，就是说是对方认为呢应该有这个自性诸见，那么就有自性的这个见呢，已经这个访难呢，这个以上已经抉择了，已经破掉了。破掉之后呢，下面呢我们要讲是第二个科判呢。第二个科判呢，主要就是讲这个如果没有现机的话，名言亦不合理。名言亦不合理当中的意思就是说呢，不单单说是生意当中你要就认为无自性不合理，连名言当中也不合理，主要就是落在了显现上面。一切的名言地的显现也不可能有的意思。如果你说生意当中是空性的，生意当中是空性的，你名言当中依靠什么而显现的？依靠什么显现？所以说如果是生意空的话，名言也空，名言也不可能显现的意思。还有从这个方面呢，我们要就说是观察这个呢，分两个科判呢。第一个呢是真实访难，第二呢是笔者打破。首先要讲真实访难，真实访难呢实际上就是在讲对方的观点。那么对方到底怎么样来安利，怎么来发这个太过，或者怎么样就体现内心当中的疑惑呢？宋词当中讲到，若谓诸法真实无，则彼应如实女耳。于名言中亦非有，故彼定应自性有。就是这个宋词。这个宋词呢，就是若谓诸法真实无，这个真实就是生义谛，就是真实，就真实义谛或者生义谛的意思。那么因为中观中讲得很清楚中观中说一切万法在生义当中完全都是空性的，没有自性这个就是我们讲的。他就抓住这句话呢，他就如果你说一切诸法在真实义当中，在生义当中不存在的话，那么一切诸法应该犹如实女儿一样应该有实女儿一样。那么由于实女儿怎么样呢？与名言中亦非有。那么就是说，因为实女儿的法呢，他认为中观中也承认了实女儿的法呢是二谛当中都没有的，恰恰就能够和中观中二谛当中不存在的观点对应。中观中说一切万法的这个自性生谛当中也没有，名言当中也没有，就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对方就是说，如果说一切诸法二谛当中不存在的话，就应该有实女儿。实女儿在生义当中没有自性，在名言当中也没有自性，而且根本不显现的。实女儿在二谛当中不显现的，所以说与名言中也应该不存在主要是讲这个，有时候实女儿在名言中不存在一样，一切诸法在名言中也应该不存在。他就认为这是一个很尖锐的问题应该是很尖锐的。那么在给中观中提出这个问题之后，他的观点是怎么样的呢？他就是说，故彼定应自性有。他说他从哪个方面来推出一些万法应该有自性呢？他从现在的一些名言地的诸法可以显现，可以成为我们的见闻觉知的对境的缘故。我们既然已经看到了这些法呢，已经能够听闻这些法呢，就是说明他在生意当中应该有。那么如果他在生意当中没有的话，就像实女儿一样，生意当中没有，名言当中也不会有。名言当中既然有了，在生意当中肯定有这个是他的理论
就是这套理论。那实际上呢，就是说是按照我们中观中就是说是恒实或者以前我们讲的这个问题，莫非什么叫窍诀也是这样讲，就是说绵延当中有的法不一定在圣意当中有，圣意当中没有的法不一定在绵延当中没有。像这样的话就是这样讲。那么对方的意思就是说呢，主要是我们看科判的意思，看科判就比较容易理解。他就说，如果没有献机的话如果没有献机，那明年也不应理。他的意思，他的献机就是说，这个献机应该是在圣意当中存在这个本体，圣意当中有自性，才可以在明年当中显现。如果圣意当中没有，那就没有献机了。如果没有献机，那么一切万法就不应该显现，犹如使女儿一样。使女儿在圣意当中没有的缘故呢，在明年当中也不显现。但是为什么我们会显现这些万法？就是说明这些万法和使女儿不一样。一切的诸法显现应该在圣意当中有自性，在圣意当中有自性，在明年当中才可以显现，因为它有献机的缘故。大家知道这个就是对方他自己的观点。对方要成立的观点就是这样一个问题了。就是说是这个了知的这个问题呢，实际上在这个学习这个中观中的学空性的时候呢，这个对于初学来讲是一个普遍的问题普遍的问题，就是说是圣意当中如果没有的话，绵延当中也应该没有吧？但实际上这个无自性并不是这样的中观中的这样无自性呢，并不是说是恒实不存在不显现的意思，主要是说没有一个实有的自性，没有一个实有的本体。这些实有的本体呢，都是观待现在我们的这个所学的角度来讲，都是分别妄念。这些分别妄念不是诸法的本体，不是诸法的实相。所以说中观中通过中观理论把这些一切的妄字打破，一切万法是怎么样就是怎么样，给它还原。山河大地现在来讲的时候呢，不需要把它隐没，就是我们觉得这个山河大地到底怎么样的，它显现的时候到底是怎么样，我们说显现的时候就是显现而已，根本没有一个所谓的有无是非而已，就是这样存在的。所以说我们就中观中他在抉择这个问题的时候，他只是把这些一切万法的实相给你指出来指出来。所以说呢，无自性这个角度呢就是圣谛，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显现方面就是世俗谛。那所以说呢，就是说是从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不一定要完全相同不一定完全相同。那对方就不知道不认识这样无自性的意思，他就认为呢如果说二谛当中不存在的话，那就如果说是圣意当中不存在，明当中也不应该存在，肯定也是没有的。这个问题呢，就是说是在这个中观当中在很多中观的这个意义当中，实际上都是这个一而再再而三的讲了很多很多这样的问题这些问题呢都是需要这个了知的。下面我们就要讲这个具体打破了。打破方面呢也分了两个问题从两个问题呢方面呢进行这个观察进行了这个进一步的这个抉择。那么第一个问题呢，主要是讲到了以喻以喻来成立这个以喻事难不决定，就通过比喻呢指示你的问难是不一定的不一定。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说是实际意义上就是说是这个在圣意当中或者说是自性无生和明显现是不相违的不相违。那么首先我们讲第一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呢，通过比喻来指示这个问难是不一定的不一定是这样。那么这个呢分了两个科略说和广说。首先呢是讲略说。那么略说呢是在宋词当中讲到有玄义者所见尽，比毛发等皆不生，如且于彼而辩真，后者无名玄义者。那么这个呢就是通过比喻来说明你的问难是不一定的是不决定的，就是这个意思。那么比喻比较容易理解，所以说此处也是通过比喻来说明这个问难不一定。那么通过比喻来说明问难不一定的时候呢，就是说比如说有玄义者所见尽，比毛发等皆不生，这个比喻呢是对方也承认的有自信中他自己也承认的，就是被玄义者所见到的这些毛发等尽这些所见尽的毛发等实际上皆不生。皆不生是什么意思呢？皆不生的意思就是说圣意当中没有对方说圣意当中确实没有，那么就是说明当中也没有对方想的是明当中确实也没有。因为为什么呢？这样一种这个所见的毛发完全是眼根出问题的，眼根出问题之后的一种错乱显现错乱所见。那么对方他也是也知道了就是说有清净的眼根者他就见不到毛发的，那么就是眼根错乱之后呢会见到毛发，相当于前面讲导世俗颠倒世俗。所以说这个比喻呢是对方承认的二谛不生的二谛无生的自性，就是毛发就是二谛不生的，圣意当中也没有自性，明言当中也没有自性。所以说我们是提出这个比喻比毛发等皆不生。那么就是说对方承认这个问题之后呢，我们就给他发过失或者给他引导说如且于彼而辩真。如且就是说首先呢你和这个见毛发者有玄义者见毛发者先和他辩真，后者无名玄义者，后面呢再后来呢就是后来再去责问具有无名玄义的人
你为什么见一个不见另外一个？那么这两句话的意思是什么样的呢？实际上就是说是毛发二谛当中都不生，实与儿二谛当中都不生，以先和这个据显现者去辩证，同样就是都是二谛当中不生的法，因为实与二谛不生他自己承认的，然后后面这个比喻当中的毛发等二谛当中不生他也承认的。我们就是跟他说呢，你先和这个显现者去辩证一下，一问他同样都是二谛不生的法，你为什么就是说只见毛发不见实与儿？为什么是这样的？那么因为毛发呢，虽然它是二谛不生的法，但是可以见得到有眼力的人见得到，实与儿二谛当中不生的法就见不到。就是说是中观中说，你先和他们辩证一下，你为什么只能见到毛发而不能见到实与儿呢？实际上这为什么有什么样一种原因呢？实际上从根据来讲，二谛当中不生都是相同的，为什么见一个不见另外一个？辩证完了之后呢，你后责无明玄义者，你再来就是说责问具有无明玄义，这个无明玄义就是说是具有这个无明愚痴的人，一般的凡夫众生，同样都是二谛不生，你为什么只见这些色法而不见实与儿？这个就是意义了这个就是意义。实际上这个地方呢，就是讲到了一个很深的意思。对方的意思就是说，圣业当中不生的话，名言当中绝对不可能显现的，绝对不可能显现。我们说这个不一定，为什么不一定呢？就像毛发一样，毛发二谛当中不生，那么在名言当中可以见得到，实与儿圣业当中不生，它名言当中见不到。所以你首先和他们辩证完之后呢，你再来责问具有无明的这些人。那么就是说是这个一切的色身香味触，一切的山河大地，圣业当中也不生，名言当中也不生，实与儿呢，圣业当中也不生，名言当中也不生。你为什么只见色等诸法，不见实与儿？你后者无明玄义者，你去问他们到底什么原因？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你的这个根据不一定的意思当然对我们来讲呢，我们有一个这个中观中有一个圆满的回答的方式。但是呢，我们现在为什么要通过这个方式给对方反问呢？就主要是针对对方的理论。对方的理论就是说，圣业没有的，名言当中绝对没有名言当中绝对没有。所以说我们就是说，毛发在圣业当中没有，为什么呢？名言中可以见。所以你的这个根据是不定的。你首先和他们辩论之后呢，你再来责问就像一般的凡夫众生，你为什么见一个不见另外一个？都是同等不生的法，那为什么就是说是不见实与儿，只是见到这些色身香味触这些具无明显现的这些万法呢？那么这个方面就说是这个不确定的意思不确定。所以说莫不认为这个科判呢是非常准确的就是说通过比喻来说明你的这个问难不定就是不定的，就通过这样一个问题就可以了解了。这个是略说。那么后面是讲广说广说呢分了两个问题分了两个科判。首先呢是应该因成这个影像等不能显现有这个过失。第二呢就是说彼故此因不定彼故呢就是讲因为前面这个问题就是说是这个通过前面这个根据的缘故呢，你这个因是不确定的你就可以这样肯定下来了肯定下来之后呢，首先是讲这一个问题那么讲这个第一个问题的时候呢，就是这样讲了：若见梦境寻相成，阳焰幻视影像等，同实与而非有性，汝见不见，应非理。那么就是讲广说的时候呢，就应该就是说因成这个影像等不能显现。这个就是什么意思呢？在注释当中就讲了，你千万就是说前面我们说让他去和这个玄义者辩证嘛那么这个科判或者说这个宋词当中讲到的时候呢，就是说你先和自己辩证一下，和你自己能够体验到这些现象，先和你自己见到这个现象辩证一下，再和其他的中观中的辩证。像这样的话，实际上就是通过这个方式让他知道这个都是不确定的。若见梦境寻相成，就是说是他自己我们也能够见到的这个一些现而无自性的法比如说第一个就是梦境梦境的话就是说在睡觉的时候见到这些山河大地，梦到这些山河大地我梦到种种的这个景象，这个是做梦的时候。寻相成呢天大波城呢很多注释当中解释海市蜃楼就解释成海市蜃楼比如说在沙漠当中在这个海上面呢就见到这些城堡见到这些人走来走去，像这样的话就是有的时候叫寻相成，有的时候叫海市蜃楼。这个好像解释有的时候呢不完全相同的不完全相同，但是有一些注释当中就是讲寻相成呢就是一种海市蜃楼就是你能够见得很清楚就是这些人走来走去这个骑马打仗，但是一观察的时候没有自信的，没有人因所依，什么人因所依都找不到。实际上在海市蜃楼当中呢，它也有城堡，也有大地，也有这些人走来走去，似乎是有所依的似乎是有人依的，但是真正去观察这个所依人依的时候呢，都是没有的。在没有人因所依的时候，显现人因所依，
这个就是一种这个在这个佛经当中啊，在论点当中讲空性的时候，讲现无自性的时候呢提到的。比如现在我们这个地方有一个所依，就是大地或者我们的经堂，人依呢就是我们这些众生，我们在这上面走来走去，这个是有人依所依的。但是真正通过理论观察的时候，这一切的所依人依都无自性，正在显现的是无自性，而不是说不显现的无自性。就像海市蜃楼，我们说没有人依所依呢，是在当正在显现的时候，它是没有自性的，没有所依人依的，而不是说当它隐没之后，我们说所依人依没有了。如果隐没之后没有人依所依，这个不叫真正的空性这个不叫无自性就是断灭或者说不存在的意思。那么真正我们要觉得无自性呢，为什么要通过这个比喻呢？这个比喻就是说正在显现所依人依的时候呢，恰恰就没有人依所依。所以说我们一切众生在显现起心动念的时候，在显现人依所依的时候，正在显现的当下没有这些自性，这个才是我们要了知的空性的含义这个就是讲这个这个就是讲的这个熏香尘。阳焰我们就知道嘛，这个大沙漠或者是在大草原上面呢通过这些这个蒸发，通过这些水蒸气呢，就看到这些水就是说流动的水一样，轻轻的河流在流动一样，向来就是阳焰。幻视呢，就是说通过幻术诗呢、念咒语等等，那么显现这些幻化的相嘛。影像呢，就是说照镜子像这样的话，在镜子当中显现了这些人、动物等等的影像。等呢，当然还有很多像这些眼花啦，像这个水月鼓响还有很多幻化就是说是幻化等等，像这样的话都是这些可以了知的。那同时而非有性，就是说是对方他对这些比喻的意思呢，都能够很清楚的或者很准确的认知。这些法都是一种颠倒的因缘，颠倒的显现。同时而非有性，实际上呢，这些法和实而相同，都是没有自性的。这些梦境寻香尘圣业当中没有，在名利当中呢，也是一种颠倒现。实际上来讲的话，它是在名利当中也不存在有自相的。那么实际上和实女儿呢，从二谛当中都不生的角度来讲，完全相同的。同实女儿非有性，就是这样，汝见不见应非理。所以说这个时候你自己和自己辩证一下，为什么就是说见到这些梦境寻香尘不见实女儿？实际上通过你的观点来看呢，也非理了。那么你的观点来讲，如果见都见，如果见都要见，为什么？因为同实女儿非有性的缘故，都是一样的没有自性。如果你说能够见到梦境寻香尘，那就应该见到实女儿，根据相同。那么如果你说见不到实女儿，那么这个梦境寻香尘也见不到，根据相同。那么这个对对方来讲的话，就是说如果你按照你的这个观点来讲，这个完全不确定的，应该变成影像等也不能显现的。为什么应该变成影像的不能显现？因为实女儿不显现的缘故。实女儿和这样一种寻香尘和这些个影像它从二谛当不生的角度完全相同的缘故。所以说如果你说实女儿不现的话，你的影像等也不能现。从理证的角度来讲，影像等也不能见。但是这个影像能不能见呢？影像能见。我们如果照镜子就能够见到影像。所以这个只能说明你的理论你自己的理论是不正确的，不能够这样一概讲。实际上中观宗讲面生理当中无自性呢，他就是说没有这个实有的自性，并不妨碍显现的。所以我们再把这个科判讲完之后呢，第二个科判他就直接跟你讲了。第二个科判就是说，变成菩萨讲了很清楚，就说是这个自性不生和明年显现不相违，不相违的。那么对方呢，就是恰恰认为是相违的。自性不生就不能显现，我们就说自性不生和就说是这个明年显现是不相违的。当然我们现在是讲是第一个科判第一个科判呢，主要就是通过这样一种通过这样一种这个问题，通过比喻来说明通过比喻来说明你自己的这样一种这个因是不确定的这个因就是不确定。所以说我们就知道，通过这样一种这个自己的经验来观察的时候，说对方程序的这样比喻的观察的时候呢，都和实女儿一样。为什么见一个不见一个呢？所以说就说明你这样一种理论有问题，你这个理论是不确定的。这个方面需要了解，今天就讲到这个。